好，观众朋友您好，欢迎来到这一节的气象推播时间。今年第6号台风维帕已经在稍早的11点半正式发布海上警报了。那气象署就预计今天晚上到明天的白天将会是最接近台湾的时候。其实我们从过去几小时的这一张卫星云图来看呢，应该大家都能观察到，这一个轻台维帕目前正在鹅銮鼻东南方的海面上向西北西的方向前进。那么从这云图来看，它的强度是不断的在增强当中，而且暴风的半径也是逐步的扩大。气象署就预估台风将在今天的晚上非常的接近本岛南方的巴士海峡，这对整个巴士海峡呢，这个海面就会构成一定程度的威胁。至于直接侵袭我们台湾的几率，则是相对偏低的。好，再来我们切到这一张刚刚由气象署发布的路径显示预报图，可以更清楚的看到，维帕台风的暴风圈将会擦过恒春南方的近海，并且在明天过后继续受到太平洋高压的导引，只会朝西北方前进。那么最终它移动到中国海南岛以及越南北部，那可能就会在这个地方结束了。那么虽然从这个预测图来看呢，这一次第6号台风并不会登陆本岛，直接侵袭台湾。不过还是要请民众注意，特别是住在东部地区的民众们就要特别注意了。维帕外围的强对流看似相当的强劲，而且也只能说来者不善，确定会正面的冲击到我们的花东地区。因此，今天晚上一路到周日的整天，包括花莲、包括台东、南屏东，还有宜兰跟基隆的北海岸，都将有持续性的大雨，还有强阵风的发生。所以这几天这些地区活动的观众朋友们，要先知道周末期间天气会非常的不稳定。至于像大台北地区呢，还有南部的沿海地区，也可能因为地形的效应出现间接性的强风。那么其他地区则因为中央山脉有阻挡，天气影响就比较小一些了。这包括桃园到嘉义，则会属于多云偶阵雨的天气。那么如果你有计划在今天或是周末这2天出游，而且你的活动地点还是在小琉球附近的话，那我们这边要先来提醒一下大家，小琉球的东流线航运因为台风逼近的关系，今明2天是全线停驶的。另外，台东到绿岛今天午后停航，台东到兰屿也是今天午后停航，也都是因为天候不稳定，考量到航运的安全，才让船只不要出海。好，那最后呢，这个部分虽然算是下个礼拜的事情，但是却跟全台的天候是息息相关的，所以我们要提前让大家来了解一下。气象署表示，下周2到下周日之间将要迎来年度的大潮，那么南部沿海地区，台南、高雄、屏东，再加上基隆北海岸，还有宜兰的沿海区，将会是下周遇到天文大潮的主要区域。同一时间呢，由于下周台湾的天气还是受到低压带的影响嘛，所以降雨的情况也预计会比较明显一点。所以涨潮的时候呢，请民众要严防海水倒灌以及上述这些区域需淹水的情况。好，那针对这个部分，可能会有比较多的观众朋友是对此比较不熟悉的，那我们这边就帮你稍微做个科普一下。每当海水受到月球跟太阳引力作用的时候，就会产生自然的潮汐现象嘛，而这就是所谓的天文潮。那当月球、太阳跟地球连成一直线的时候，就像是在新月或满月的前后，那么这个引力呢就会加强，让潮涨得更高，那退潮变得更低，而这就是所谓的大潮。至于年度的大潮呢，顾名思义，就是一整年潮位最高的时候，也就是下周会在台湾沿海发生的现象。那这段期间的满潮呢，将会导致沿海地区海水倒灌，局部淹水，所以沿海地区的民众务必要提高警觉。至于其他民众呢，也尽量避免在海岸、港口、潮间带等区域逗留，以避免突如其来的潮汐构成你的生命危险。以上就是这一节的气象推播。好，再来我们切到画面，带您看到暑假完离岛正夯，但是台风又来搅局了。受到这个轻台维帕的影响呢，小琉球、绿岛还有兰屿等多条的航线，本周末陆续的停驶。旅客要是提前规划返程，才可以避免受困离岛。暑假旅游旺季才刚开始，台风又来搅局。受到轻台维帕和外围环流影响，小琉球、绿岛和兰屿等热门离岛航线，本周末纷纷宣布停航。屏东小琉球近几周几乎周遇到台风，这次也不例外。航商提前在周5上午就宣布，7月20日周日全面停航，周1是海况再决定是否复航。当地导游还无奈表示，这几年台风几乎都挑周末报到，真的很扫兴。另外，东流线也调整班次，周6最后一班从东港出发是早上9点，琉球回程则是10点，周日全线停驶。不止小琉球，台东到绿岛、兰屿以及后壁湖、兰屿的航线也因风浪影响陆续停航。航港局提醒，请旅客尽量在7月18日周5前返台，以免受困离岛。
再来把镜头转到台中哦，17号凌晨2点，因为潭子地区的控制阀故障漏水，造成台中大停水，一停就是29个小时，将近16万户都没有水可以用。很多小吃店17号就已经开始储水备用了，但还是超级不方便的。而对此，台中市长卢秀燕也说，无预警停水是非常严重，国家韧性不是只有军事演习，如何稳定供应水电各种物资，才是韧性国家要达到的目的。打开储水铁桶，里面已经没有水，因为台中市无预警停水29个小时，许多人根本没接到通知，措手不及。我也是快10点多听管理员讲要停水，害我匆匆忙忙去楼上拿一些桶子来接。做餐饮最怕没有水，一听到要停水，因为没有水塔，老板娘也马上拿了5个水桶放在厨房里备用。经过1天，已经用完了2桶，也让她超紧张。不过还好，已经恢复供水，只是水压比较少。切完的菜都要洗啊，那洗的东西跟一些内用的餐盘，或者说我们蒸烤箱使用出来的一些东西，我们还是要做清洗。所以停水的状况下，还是会有一些不方便这样。健康餐盒的店家虽然打开水龙头还有水，但就是靠着水塔储存，水压不稳定，就怕突然没水可用，还是在前一晚就用1个大水桶装好1天要用的水。只是在7月3日才停过水，当时下午3点才公布，一停就是28个小时，有将近30万户受到影响。这次停水29个小时，涵盖了台中10个行政区，最热闹的精华地段，通通无水可用，也让台中市长卢秀燕公开点名。所以我们建议国家这个民生的供应非常非常重要。所以一个国家的韧性也不是只有军事演习，我们怎么样在水电各种的物资做好充分供应而且要稳定供应这才是一个韧性国家应该要达到的目的只是这次停水，虽然大部分的店家或是住户都有自己的水塔能储水，但停了将近29个小时，直到18日中午，还有部分地区属于减压状态，民生或是营业都大受影响，也让大家直呼超级不方便。好，眼看台风又要来了，台南市佳里区一名60岁的林姓男子也趁着16号天气好的时候，2度爬上了屋顶要盖帆布，第一次摔了下来轻伤，第2次则是晕眩，最后送医不治。而七股区也有公所请来的工班，因为灾情灾民的请托，爬上了没人居住的老房子要来盖帆布，结果有经验的工班师傅踩空摔了下来，头着地缝了12针，捡回一命的他自己现在也成了灾民，生活出现困境。迄个老少的住户人会要用卖互用，因为爱顾着阮做工的生活。捡回一命的黄先生脖子有颈圈固定，头还包着纱布。立委郭国文来探视他。他忍不住当面请托，意外发生在16号七股区顶山里。黄先生说，他在住户拜托下才勉强爬上去盖平常没人居住的老屋帆布，没想到爬上去不久就摔下来，头着地缝了12针。伊即马讲对面间迄个新刷甲用一个细间的嘛，用个坎坎的，较在咧坎的当中，我打一个土路，头壳落地嘛。58岁的黄先生是区公所请来的工班，有6年板模师傅的经验。他说当时也没想那么多，面对灾民不断拜托，实在很难说不。现在这一摔，他自己也变成灾民，家里还有生病的妻子要养，全家就靠他这一份薪水，不知该怎么办。上届要拍算就是摕乌托邦来借钱，啊无我一个艰苦的家后爱过日子啊。啊，啥你爱打卡，反正打卡没啊？我有咧甲看，你放心啦。听到有工人盖帆布出意外，正在七股区海寮里修屋顶的义工小心翼翼。你再打呀，打先。知道另一边屋顶是石棉瓦很薄，义工赶紧换另一边慢慢下来，直到双脚踩上梯子了，大家才松了一口气。眼看又有台风要来了，16号下午，佳里区下营里一名60岁灾民林姓男子2度盖帆布摔伤，第一次轻伤，又爬上去不慎又摔了1次，晕眩送医不治。由于林姓男子属一般民众，可能是找不到工人才会自己盖帆布，这也是台南市第一起盖帆布修屋摔死的案件。今
镜头转到南韩来看到，当地这几天是降下了200年来的罕见暴雨，西部成为重灾区，目前已经导致4个人死亡，1个人失踪，还有5000多人紧急撤离。而就在17号的这一天，光州的雨量就达到了386毫米，创下有史以来最多的单日雨量纪录。相关单位预估，这一波强降雨将持续到19号，降雨量很有可能再度超越这2天的纪录。暴雨狂炸，整条马路变成小河，洪水猛兽不断狂窜，路上还出现大喷泉。雨弹狂袭南韩光州，当地24小时累积雨量高达386毫米，创下了史上新高。被南韩气象单位誉为200年最严重暴雨狂袭当地，有汽车泡水动弹不得，驾驶被迫在浑浊的泥水当中用油的赶紧逃命，还有公车被大水围困，多名乘客被迫在大水中下车，手拉手冒险前进，爬上安全岛。离头这辆公车虽还能前进，但车内早就淹水，洪水在车内走道不断往后冲，尽管乘客脚往上抬，人心嘎嘎。 주행을 포기하고 오토바이를 끌고 가고 차량에 갇힌 시민들은 오도 가도 못합니다. 시내버스 안까지 물이 들어차기도 했습니다. 有学生在大水中想要回家，却被吓到超级恐慌，因为水淹得太高，好几次差点要跌倒。 점점 가다가 물이 종아리까지 가고 이제 허벅지까지 가니까 이제 완전 당황스러워. 突如其来的大雨让许多店家泡在水里，门关着，水还不断灌到屋内。一打开，这大水全都流了进去，店内水位瞬间升高，老百姓都在淌血，因为冰箱早就被大水冲走，店内损失惨重。离头在中清南道的瑞山，累积雨量更达到了440毫米，破观测史上新高。有小桥被大水掏空，还有农民硬是牵着脚踏车想勉强通过，真的险象环生。天气预报显示，这波强降雨将持续到19号，降雨量有可能再度超越纪录。请订阅、按赞、分享寰宇新闻 YouTube 频道，并且开启小铃铛，及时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